谢谢大家。哎，谢谢。这个我们啊，7:40就换好服装了，一直等到现在，啊，别人都20号封箱，我们俩21号封箱。多干一天，多给一天钱。哎，德云社就是给的多，分量足。是啊，还差3分钟啊，可能就到了明天了。对，德云社的相声就是这个特点啊，给的多呀，大家呢喜欢听。是，有人反映德云社票价怎么那么高啊？哎，您没细打听，嗯，您花一场票价，您能听3场相声。对，这个总时长非常大。嗯啊，刚才4个人说了一段啊，这是一个。4-5个人的吧，是群口节目，嗯，叫八马褂，马褂啊，4-5个人说这段呢还不多见，哎，这第一回啊，啊，郭德纲、于谦老师那是甭问了，啊，德云社的那个是首选，对，了不起，哎，他们后台稍微休息休息，嗯，我们接着给您呢稍微说上一点，是，您看这个相声演员呢，什么都得研究，嗯，什么都得掌握，对，方才他们说的多热闹啊，啊，4个字的评语，哪4字？胡说八道。啊，可不就是吗？都是假话，谎言嘛。哎，这叫节目又叫什么？又叫圆谎。对，说一个谎话，然后给它圆上啊，圆满的解答。是，哎，高兴而来，满意而去。对，这叫圆谎。圆谎。郭德纲呢？于谦呢？俩人关系好，哎，配合密切。嗯，为什么这么好啊？俩人有交情。是，经常在一块儿啊，研究节目。哎，对词儿。大兴有个仓库啊，挨着于老师那马场。嗯，啊，离得不远。每到周六他俩去那儿排练节目，是是，一排就是一天呢。您听听，上个礼拜六闹笑话了，您讲讲，一直排练到晚上11:57，嚯，跟我们上来的时间一样，哎，是吧？郭德纲有点疲劳了，累了，出个主意，说谦哥，咱排练一天实在要死了，要死了都，我出个主意，咱放松放松好吗？嗯，于谦说，你说吧，啊，你要干嘛吧？谦哥，咱打个赌，嗯，你呀把身上衣服都脱了。于谦一听郭德纲你要干嘛啊，这么多年我没看出来你跟我是一样的人，你看你瞧这什么人呢都。郭德纲一琢磨，谦哥你想多了啊，嗯嗯，这么办，你把身上衣服都脱了，出门绕咱这小屋你跑一圈，哦，你只要敢跑一圈我给你8万块钱。8万，人家一打赌都8万8万的。嗯嗯，于谦一想这地方很偏远，哎，根本不会来人，对，跑一圈挣他8万。嗯，脱一光屁股到门口推开门啊跑一圈，好，1分钟就回来了，还够快，很小啊那屋啊，是是，掏钱8万块钱，您那掏钱，郭德纲不舍得给，嗯，他有主意，嗯，谦哥，没想到您这么没羞没臊，你看这叫什么评语？你万一出俩人看见您多寒碜呢，是不是啊？这个，比如说，我要是光屁股跑一圈去，这8万块钱你就不好意思要了吧？哎，他拿坏怼他，他找辙，你看，于谦是厚道人呢。行，德纲你跑一圈钱我不要了，嗯，要你要你这句话，嗯，郭德纲拖呀拖了40分钟，穿多少，这是拖完之后衣服往那一放，到门口推开门一看没人啊，刚跑半圈坏了，怎么了？对面来4个警察，哟，拿那手电筒16节电池的，跟探照灯一样，冲着郭德纲就过来了。哎，干嘛呢？嗯，黑更半夜不睡觉，光屁股跑什么呀？你家刚才你出来一回了，我就没理你，怎么又出来了你？啊，这两回都当着他了。那可不是嘛。嗯，所以人俩人相声说这么好啊。哎，老对词儿啊，经常在一块儿排练。是，相声讲的是说学逗唱。哎，由于这个学字儿为最难。哎，这包罗万象了，天上飞的地下跑的都得能学。是，您拿我来讲吧。啊，我最擅长于学。学什么呀？您怎么样？您对学有研究吗？哎，我也会啊。能学吗？能学啊。太好了啊，跟我们学一个天上飞的。能学。学天上飞的。学什么呀？乌云。乌云学，乌云学不了。雾霾，雾霾学雾霾，相声演员没学过，学雾霾啊？你学，你会啊，你来啊。我没有那么脏啊。能学什么呀？地上跑的，地上跑的啊，学个雾霾。雾霾又地上跑了，多新鲜呢！雾霾就在咱身边啊，你学一个。学不了。嗯，水里浮的雾霾，雾霾又水里浮了。哪儿都有雾霾呀，跑不开呀。草坑里蹦的雾霾，嗯，
你就知道雾霾是怎么的？是，我现在就知道雾霾。嗯，草里蹦的，你得给我学一个。学什么吧？学一个兔子叫。您学那母兔子最像。二椅子的我也学不了啊。你不什么都不能学，你怎么冒充呢你？你废话，兔子冒充呢？兔子根本就不叫唤。兔子不会叫，你可以教给他呀。我教兔子叫唤。哎，你一学兔子叫一好听，所有兔子跟你学，你就是大兔子。您先等一会儿吧。哎哎，大兔子，你学一大兔子。兔子叫吗？很生动吗？兔子长耳朵吗？啊，长耳朵三瓣嘴吗？兔子在这儿很可爱的吗？兔子一叫吗？兔子吗？去你的吧，就兔子吗？兔子都这么叫。这是兔子呀，这是捧哏的呀。捧哏的都是兔子。你没听见说过。反正你都学不了。学不了。我给你学一把。你学什么呀？哎，说相声的讲究学什么呀？啊，我能学这个。广播电台，电台播音，哎，这里什么都有。我往这一站，就是落地式的收音机，还真是落地式的。耳朵就是开关，好，一拧这个开关，咱就开始播音了。咱就这么快，有意思吗？行行行，咱就开始啊！一拧耳朵就开始播音啊！好嘞，来了，我这手铃来了，这怎么没动静啊？废话，本来开着呢，刚有播音，你给关上了。你看你这人。这个开着呢，你这玩意儿生动。这开着呢，已经啊，他又给关上了。我再给他开开。播音了啊！哎，您别害怕啊！我害怕什么呀？干了。可能要炸。刚才最后一项，我报时了。北京时间8:94。嗯。8:94，这是什么账头啊？请各位朋友对表，更不准了都。北展剧场广播电台啊，就咱这台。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你好。现在为您播放北京市专业气象台特为本台播发的天气预报。哎，听听这有用。昨天晴。昨天降水概率0%啊，真不错呀。最高气温-50摄氏度，5度。最低气温-8摄氏度，好家伙了。前天晴，不是降水概率0%，哎，最高气温-2摄氏度，嗯，最低气温-1摄氏度。我们听听明天。上个星期四，他带着咱复习呢。晴，最高气温8摄氏度，嗯，最低气温-29摄氏度，好，就冻死了。我们听明天。明天的天气状况，我们将在8月8日为您播出。你家。也不听着还干嘛？希望您到时收听。没人听了。北京德云社广播电台，哎，听众朋友大家好。好，现在是大家期盼已久的，嗯，曲艺大观园节目。曲艺。首先为您播放的是李润杰老先生演唱的快板书。好，节行车。节行车，请大家欣赏。嗯嗯。哗！这是什么东西？掌声雷动。我以为尿裤子了。节行车。就别勾火了。由于时间关系，快板播送完了。什么一句都没唱啊？感谢李老卖力气的表演。哪卖力气？下面为您播放一段西河大鼓。西河，西河大鼓的特点是什么呀？短小精悍。哦哦，篇幅很长，是吧？它到底怎么着啊？其中有短段，有长篇。好，今天为您播放的是传统西河大鼓长篇书目《杨家将》当中的片段。哦，蜗牛与黄鹂鸟。这跟杨家将什么关系啊？当的啷的当，噗啷个儿啷的当，的啷啷的啷的当，的啷啷的啷个儿当。那弦儿。阿门阿前。一颗葡萄树，哒啦啷哒啦啷的当，唱这玩意儿干嘛使？啷个儿哩个啷个儿啷，阿门阿前，一颗葡萄树。哦，怕您没听清楚，又唱一遍。哒啦啷哒啦啷的当，当当个儿哩个啷个儿啷。阿门阿前，一棵葡萄树。都走吧，等着开箱来吧。他没有二句了，有二句。我是孙子。阿嫩阿绿刚发芽，
小蜗牛背着重重的壳，一步一步就往上爬，在树上落着八只黄鹂鸟啊，说葡萄还没熟，你他妈上来干什么？小蜗牛说，等我爬上去它就成熟啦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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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这位不知名的老艺术家，要知名就让人打死了。接下来为您播放山东快书，山东快书武松传，好，由楚松善表演。楚松善，凉了个凉了个凉了个凉，就是那鸳鸯版。闲言碎语不要讲，彪一彪好汉武二郎拿不怂，血劝他倒过少林寺。你接着还忘功夫练的八年上，功夫练的八年上。功夫练的八年上，这一天二武松他回家转，见着大哥武大郎，哥哥有父母从父母，没有父母从兄长。哎我怎么唱上了？这是开棺的事儿，下回书里边说短相。谢谢大伙儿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哎我替他忙活了。接下来为您播放传统相声。相声，哎，这是来自天津的两位老艺术家。谁呀？李伯祥、杜国之，为您带来的拿手曲目报菜名。哦，就是菜单子，请大家欣赏欣赏。哗，这是掌声来了。哎呀老杜啊，今天我老李伯祥来到北京市北展剧场西直门附近这个地方，我打心眼里边特别的高兴。呵，大家各位北京的父老乡亲对我李伯祥老李的表演艺术非常的熟悉，非常的喜欢，因为知道我脑子快，我嘴快，我外号叫李快嘴，我说话特别卖力气。杜国志，你这个肥得流油这个胖同志，我说了半天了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李老师，您让我说什么呀？杜国志，今天既然来到北京了，打算我请你吃个家常便饭，你看你欢迎不欢迎啊？李老师，你想请我吃点什么呀？我想请你吃的一回满汉全席南北大菜。头一道大菜就是蒸羊羔，后边还有呢，蒸熊掌、蒸鹿尾、烧花鸭、烧雏鸡、烧子鹅，有红丸子、红丸子、白丸子、溜丸子、炸丸子、南煎丸子、木须丸子、三鲜丸子、四喜丸子、鲜虾丸子、鱼腐丸子、鸽子丸子、豆腐丸子、酸丸子，一品肉。哎，樱桃肉、马爷肉。杜国志，我说了半天了，你是不是死了？你为什么不说话呀？这些个菜你爱吃不爱吃啊？爱吃咱们吃去，爱吃也吃不了。怎么呢 ？Ladies and gentlemen。现在插播广告，你瞧这时候，福音福音，哦，卖福音，福音福音，脱发患者的福音，哦，脱发，年轻漂亮的姑娘们，风流潇洒的小伙们，是是，是否因为脱发感到苦恼呢？太着急了，确实很着急。是，请您选用我们公司为您推荐的产品。什么产品？套头牌头套啊，选用套头牌头套，保证您的头发不再往外掉。是，人都兜上了。套头头套的口号是什么呀？套头。头套，这是哦，这是个口号。请您继续欣赏相声报菜名。咱还听相声吗？我兜里没带钱，去你的吧。哗，这谁还乐呀，这个我就记住一头套。感谢我们精心设计这个电台编辑，是吧？你设计一头套干嘛？北京德云社广播电台。哎，现在是你点我播，我播你点，点点播播，播播点点节目。好好，朋友们，你们好。哎，你好，我是你点我播，我播你点，点点播播，播播点点节目主持人点播。他就叫点播。如果您有什么点播要求的话，请您发送手机短信 SB 加节目内容 SB 发送到38383838383838。哈，你说那么些三八高矮音干嘛呀？我们将安排为您播出。嗯嗯，看一下我们的短信平台吧。好，短信平台是这么说的。哎，您念一念。你点我播，我播你点，点点播播，播播点点节目主持人点播。你好，这是那帽。我是你点我播，我播你点，点点播播，播播点点节目的忠实听众。哎，好，也是你点我播，我播你点，点点播播，播播点点节目主持人点播的热情粉丝。我们听出来了。每天工作之余，我都要收听你点我播，我播你点，点点播播，播播点点节目。你也没别的事儿。而你点我播，我播你点，点点播播，播播点点（括号以下简称点播）。你早干嘛去了？成为了我不可缺少的一部分，你就指这个了。接下来希望点播一个我非常喜爱的节目。什么节目啊？太极拳。
太极拳叫个节目吗？电台有放太极拳的吗？就是啊，这位观众朋友跑这起哄来了啊，这是点播说的。接下来为您播放两首歌曲吧。嗨，都是近期点播率非常高的两首歌曲。好好，首先是我国著名的男中音歌唱家，杨洪基大爷演唱的《青藏高原》。杨洪基唱《青藏高原》。接下来一首歌曲是青年歌手阿宝演唱的《三国演义》主题曲《滚滚长江东逝水》。哦，这是反串。不是反串。这电台怎么还搭茬儿啊？可能有的那个弱智听众认为哦反串，告诉您不是反串，是吧？这以后越来越没听户。首先为您播放的是杨洪基杨大爷演唱的《青藏高原》。好，咱听杨大爷。是谁带来远古的呼唤？呦呦呦，好家伙，你们真尽力了。那索，那就是青藏高原。走走，起。玩意儿，谁给杨洪基搁井里了？感谢杨大爷，杨大正往上爬呢。好，接下来为您播放阿宝演唱的《三国演义》主题曲《滚滚长江东逝水》。哈，这点播还有点倒听。滚滚长江东逝水，浪花淘尽英雄。这是诸葛亮放羊时候唱的。是非成败，从头再来。怎么改刘欢了？看我成败，这位要疯。人生豪迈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。好，怎么了？听众朋友们，如果您刚刚打个电梯，现在我们是在北京工人体育场为您现场直播一场国际足球友谊比赛。哦，球赛。比赛的双方是中国足球队对阵泰国人妖队。哦，这台也不清楚，看来。现在场上的比分是6-0。哦，中国队还可以。人妖队领先。哎，人妖队还领先了。现在是中国队的守门员来发球门球，把皮球放在了小禁区线上。好，守门员倒退8步，当撞门框上。你多废物！队医赶紧进场啊，呲了半天，我撞的是脑袋，还呲脚呢，他呲屁股上了。是我没猜对。缓过来之后呢，一个大脚把皮球开到了中场。是，中国队的中场球员拿球非常冷静，往右一拨，传给右边前卫。好，拿球之后往前直塞，传给前锋。前锋拿球晃过后卫，面对门将，晃过门将，面对空门走。觉得这个机会不太好，把球回传给队友。不是，这怎么练习来了？队友拿球之后并没有灰心，咱不灰心，骂两句衔接，重新组织进攻，也是不爱搭理他了。一个大脚把球回传给守门员，从这儿开始啊。守门员正抠脚呢，嗨，刚不是呲的屁股，这球差点进了，嗨。然后守门员拿球之后重新组织进攻，是一个大脚把球传给前锋，前锋拿球晃过后卫，面对门将非常冷静，把脚怒射进了，好球，走。太遗憾了，怎么了？让泰国队92岁老人妖拿拐棍把球捅出去了。哎呀，你瞧瞧，还有拐棍儿。随着裁判员的三声怒吼，全场比赛结束了。6个比分牌定格在6-0。是是，其中5个是乌龙球。哎呀呀，全赶一块儿。比分牌又定格在6-0了。可不是6-0。希望中国足球有长足发展吧。是是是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游泳比赛。咱们游泳就别听了。游泳比赛是仰泳、自由泳各一块比。本台现在休息。好，什么没听着？他休息呢。哭坏了那位英英啊，这不叹坏了小红娘，咚起不隆咚，啊，这也休息了，让5毛去5毛，哦，你白拿去了，哈哈哈。你这怎么全是尾巴啊？请各位英雄贺功。这可能就是命了。福建人民广播电台，哎呦，看了，现在休息。嗨，哎呀，弄得我还挺有兴趣，他也休息了。你看这电台真喜庆，北展剧场广播电台。好好，朋友们大家好，现在是到您期待已久的京剧老唱片节目时间。也不都谁期待这个，在这次的京剧老唱片